你的话既已通过验真实测验，就说明你是真的想杀杨默。如果你只是为了带我回去，如果只是为了发现杨默在骗我，那你为什么要取他的性命？你一直不去找回去的办法，你到底是想干嘛？既然你这么想知道，那我告诉你也无妨。反正故事到了现在也快讲完了，我之前就跟你说过，你找不到机关存档是因为游戏出现了严重的 bug， 我们想尽一切办法也未能解决。 所以回去的方法只有，宁哥，夏夏都昏迷好几个小时了，要不咱们断电吧？不能断电，都这个时候了，我们不能这么放弃。现在还剩下一个可以正常推出的方法。 立夏，你再坚持一下，只要杨默一死。 你很快就能回来了。杨默死了。对不起，立夏，我知道你很难过，但这是我们回去唯一的方法。